断琴弦诉不够离殇，望穿秋水看不破情网，岁月轮回带不走忧伤，白雪苍茫盖不住惆怅。Hello， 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呀，欢迎收看陶小之音乐。草原歌后江阳卓玛，她的演唱风格在乐坛独树一帜，特别是她那独特的女中音更是堪称一绝。她的歌声宛如大提琴般悠扬缠绵，很多歌迷朋友都非常喜欢听她的歌曲，而她稳健的台风也给听众朋友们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。